我们做的是口碑，知道吧？我跟大家所有的朋友啊推荐，一定要用它。所以下一次咱不知道什么时候了，这一次大家如果能买到多一点，咱们就买多一点。好，囤着，省着下次没得用了。之前家里焊东西，不是用烙铁，就是用电焊机。现在有了这种新型的焊丝机，只需要一个小小的打火机，使用简单，强度高，不用学习，也不用手艺高，能焊铜，能焊铁，能解决手里的破铜和烂铁。焊水箱、补水闸，还能修补彩钢瓦。它能焊芯片、接电池，焊啥东西它都有价值。焊接不锈钢，普通的焊锡丝是很难焊上去的，可以用这种不锈钢的焊锡丝，它不需要电烙铁，只需要打火机就行。